虽然中秋节已经过去，但是中秋节团圆闹的气氛也是伫咧哦。花坛乡龙岩社区第三年举办中秋首位庆团圆甲彩绘油画比赛，透过活动来增进甲社区居民的感情。一粒圆滚滚的油画，透过居民的双手，予因新的生命。虽然中秋节已经过去，但欢乐气氛也是充满伫花坛龙岩社区。龙岩社区伫两年进前头一届举办中秋节晚会了后，受到社区居民热情的回应，所以连续第三年来举办中秋赏月庆团圆甲油画彩绘比赛。咱今仔日吼啊，办着咱这个龙岩社区哦，一年一度的迄个中秋庆团圆吼，啊，柚子彩绘比赛吼，啊，今仔日吼真欢喜吼，啊，有足侪村民吼，会安尼200+个人吼，会当安尼来参加安尼吼。啊，今仔日嘛足感谢吼，感谢着咱仁佑诊所吼，咱的顾医师吼，啊伊也听着讲咱要办这个活动，今仔日嘛正主动发心讲要来来办这个义诊，吼啊嘛有咱这个中华捐赠馆这个传统这整齐的迄个师傅吼嘛，有10+个来参加着吼，即届的迄个义诊安尼吼，因为吼。咱顶吼虽然说真吼，暗都吼有着咱村顶个带领之下吼，啊来办这个活动，吼大家会当安尼凝聚力较好，吼啊来大家为着地方吼来拍拼。看到乡亲热情的参与，在地关系员顾黄水花嘛到场来祝贺，并且甲乡亲做伙欢度中秋佳节。咱顶吼咧办中秋节啦，今仔办退后吼，干那因吼时间较夹，毋知办退后，啊嘛是真人山人海啦。咱的村长，咱的社区理事长，大家会会长吼，啊，感谢我真侪啊，侪人吼，伫咧来伫遮咧烤肉吼，真欢喜吼，啊，会当即讲大家吼，伫中秋快乐吼，人圆月圆，大家团圆。今仔天吼是咱仑仔顶吼办中秋晚会啦吼，虽然中秋节已经过去啊吼，但是咱仑仔顶的社区的理事长吼，甲咱村长吼，实相吼真正周到啦。知影讲咱中秋节的时阵吼，大家人家家户户拢有咧烤肉，拢有咧卖油，拢无较无法度吼，大家吼做伙来伫只咧参与咱社区的活动，所以特别吼，甲咱这社，咱今仔这晚会吼，甲沿路来甲举行。安尼，咱吼跩全部咱这个社区吼，才有一个时间，大家真真正正会使担咱这个社区吼，做伙过一下中秋的晚会安尼，真正是吼替咱跩村民吼实现了，真正是周到啦。透过创意和油画展现出新的风貌，现场个义诊的活动，互乡亲伫享用美食的时阵，个当轻松一下。新中华新闻白冰林回台采访报道。